大家好，今天的清远呢，终于下起了久违的雨水了。虽然说这个雨水呢，对我出外面拍摄呢是有阻碍的，我也非常不喜欢下雨。但是呢，换个角度思考啊，对于那些在农地里面去耕作的啊，去做农业生产的人们来说，这可以说是久旱逢甘露啊。这场雨对他们来说非常重要。所以呢，一想到这里，我就突然间豁然开朗了哈、啊。这场雨下得好啊！好，既然我没有办法出去啊，至少今天早上没有办法出去，那么今天呢，就在这里啊，跟大家好好的谈一下我过去一段时间的一些心路历程，还有我自己自己对自己身边发生的事情的一些看法啊。因为最近呢，我也在静静的在思考嘛，在工作之余，静静的也思考了很久。也得出了一些我自己对生活的一些看法啊，我想将自己的这些生活的看法，对生活的看法呢，分享给各位，也希望呢能够对大家哈有所帮助。大家都知道我是干什么的哈，我是一个自媒体人啊，以后的话呢，也会将这个作为我长期的一个从事的一个工作啊，这个是肯定的啊，只要我还生活在这个世界上，我就不会停止去分享我身边的一些事情，分享我对生活的看法给各位啊，这个不会停止的。那么我是从去年年初的时候开始啊，对自己身边的事开始记录的。因为我生活的地方呢是清远，所以呢我记录的东西啊就有关于清远的多一点。像去年年初的时候呢，我就拍摄了清远过去几年所累积下来的一些房地产的问题哈。当然了，我拍那些呢绝对不是拉动社会的一些怨气，或者说不是要挑动社会矛盾。其实呢，我拍那些最大的一个出发点就是想通过那些提醒各位，买房真的不是一个很简单的决定，它可能是决定你下半辈子生活质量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情，一定要谨慎谨慎再谨慎。其实我们人生当中啊，做的很多的一些决定都会直接影响到我们将来日后的生活。比如说做一个生意，对吧，如果你做成功了，那你当然是很好了，但是如果万一失败了，你将来可能就会背上债务，将会直接影响到你的生活质量。又比如说买房，对吧，一下子几十万投入进去了，如果被套牢了，那也将会对你以后的生活是一个很沉重的打击。所以呢，有时候我觉得哈，我们的生活就是这样的，选择真的是大于努力的啊。就拿买房来举例，你买对了房，这间房升值了，那对于你以后的生活绝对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东西啊，你的身价直接翻了一倍，或者说两倍，甚至三倍四倍。但是如果你买错了，那不好意思，你往后就要为你这个错误买单了。你打工打一辈子能赚多少钱啊？我就以我们清远的普遍的工资为例，3000到5000，一年你不吃不喝也就是6-7万，对吧。一辈子我算你工作30年40年，200多万，300万，撑死了吧。这些钱也仅仅够买一个一线城市的边缘化的房子而已啊。比如说你买了一个300万的房子，被选对了，涨了150万，哈，那等于说你节省了多少的时间，少努力了多少年，对吧。所以说呢，我一直都是这么认为的，选择是大于努力的。只有你选对了一个方向，你的努力才会是成倍的增加。如果你选错了方向，那么你的努力就会事倍功半，这个含金量啊就会缩水很多。其实想通过去年的一系列买房的视频，想告诫各位，选择是很重要的啊。在做选择之前，特别是一些重大的决定之前，一定要慎之又慎，不要冲动，不要一门子一脑一热就投注进去，千万不要这样。
谨慎一点，好好的从多个方面去多想一下。啊，这是我去年年初的时候拍的一系列视频。然后到了后面，我给他拍了清远相关的一些发展的视频，啊，比如说我们的一些高速公路通车啦，啊，未来的可能会新建的一些大型的项目，还有对我们生活各个方面哈，啊，方便的一些工程、一些设施、一些政策，或者说一些新的一些变化，这些很多都是一些小事，或者说一些还没有看得到影的事啊，还没有发生的事。但是呢，我就是想通过拍摄这些，告诉各位，其实呢，我们生活当中啊出现的一些变化，其实都是由这些小事所决定的。你以后可能你的生活会出现很多不一样的改变，其实呢，归根到底啊，就是源于此前发生在我们身边的一些变化，还有一些小事。像我们那一些高速公路，身边的一些高速公路通车了啊，那么你以后可能你享受到的一些价格，你的物价就会便宜，因为交通更加方便嘛，选择更加多啊，运费更加便宜。那么如果我们的烟湖新城四馆一中心落成了，可能你们将来以后的文化生活将会变得更加的丰富，对吧？你的选择，你的对生活品质的选择就会多很多。所以说啊，我们千万不要忽视自己身边正在发生的一些东西，哪怕是一些很小的事，或者说一些还看不到的一些事情，千万不要忽视。这些东西往往就能够决定你以后的生活，或者说以后的生活跟以前生活不一样的一些东西。那么这些对我们来说都是机会，谁能够越先的去适应这些变化，适应这些新东西，谁就能够在时代的洪流当中占据先机。然后在去年年底那段时间，是我们清远人一个集体的一个痛苦的回忆，因为大爆发是吧，啊，那时候我们真的还是非常痛苦的，整体上还是非常的难熬的。但是现在回想起来，在痛苦还有心酸当中，我们其实也是有一些快乐的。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回忆起这当中一些快乐的回忆呢？比如说我在排队做核酸的时候，我记得哈，我在跟身边的人在那里攀谈，跟他们聊天，根本呢互相都不认识的一些陌生人，居然可以聊得如此的畅快，认识了一些新的朋友。比如说我在家里面不能出去的时候，我找老朋友聊天，以前我们在忙的时候哪会有时间会想起这些老朋友啊，但是在家里面无聊的时候刷着朋友圈，就看的那些朋友他们发的动态，然后呢就跟他们聊聊上了，联系上了。这真的是一段非常珍贵的经历啊。还有在家里面无聊的时候上网 K 歌啊，自己的歌技歌喉也精进了不少，以至于现在呢我也能够通过我唱歌的技巧哈，来惊艳一些人啊，去外面唱歌的时候，这何尝不是一个很愉快的回忆呢？所以说我通过这段时间的一些思考啊，其实也悟出了一个道理，一段很难熬的回忆或者说很难熬的经历，其实再往后来，现在再回想，其实也不算什么，其实也是有苦有乐的，就看你怎么想而已，对吧？这些都是我们人生当中的一个经历。有一句话我想跟大家说啊，我们的人生最重要的是什么？是钱吗？不是啊，钱我们是带不走的，而且钱其实也并不能让我们快乐多少，是我们能够买到很多东西，但是那些东西真的是我们需要的吗？你们可以想象一下，真的是我们需要的吗？所以说钱不是我们最重要的东西，它是重要，但是不是最重要的。最重要的东西是一些能够让我们刻骨铭心的经历，不管是甜的、酸的、苦的啊，还是痛苦的，其实这些回忆才是我们最重要的、最重要的东西。所有的身外之物你都带不走，
你都没有办法去享受，因为那时候你已经没有办法行动了，你所拥有的就只有这些回忆，这些珍贵的回忆，甜蜜的回忆，能够让你再往后啊，在一些失落的时刻，一些迷茫的时刻，能够让你重塑信心，过去的教训，一些痛苦的经历，能够让你在以后啊非常顺利的时候，能够提醒你曾经的那些教训，曾经的那些痛苦，一定不要忘记，一定要时刻的去提防，一定要保持冷静。所以说很多人说，哎，我的视频没有流量啊，你做还做那么久干什么？其实你刚刚看我说完这些，大概就了解我为什么会这样了，是吧？这些经历，这些回忆，真的比真赚到的钱重要。我不是说钱不重要，钱当然重要，但是呢，这些经历，这些经验，真的比钱更重要。这都是我们人生当中的一个最重要的宝藏宝库，在以后的生活当中真的能够帮助我们很多。如果啊，你只是想去赚钱，为了钱，你每天都会忙碌在三点一线的一个路程当中，每天都只是朝九晚五啊，去不停的像工具一样去运作，你根本没有时间去思考这些东西，根本没有时间去经历这些东西，根本没有时间去考虑这些东西为什么是这样的啊，为什么不是那样的，为什么是这样，为什么不是那样，你根本没有时间去好好的去享受还有想思考这些东西。所以说这是我这一年来所有的这些事情带给我的一个最宝贵的一个东西啊，就是我的回忆还有经历。最后一定要跟大家说，经历才是最重要的。有时候我们甚至要花钱去买经历，花钱去买经验，因为经历跟经验才是我们人生的最重要的东西。现在你如果以后啊去找工作啊，或者说你想挑战一个更高的地位，或者说更重要的一些角色，你过去的经验绝对会帮助到你的。一定要相信这句话，比什么学历啊什么文凭啊那些可能还更重要。因为你过去靠死记硬背啊背下来的一些知识，你通过考试了，你可能很多都会忘记，但是一些你生活当中真真切切去经历过的啊一些教训也好，一些经历也好，这些绝对会深刻在你的脑海里面的，这些你绝对不会忘记的。那么以后如果你遇到一些事情你要解决的时候，这些经验绝对马上啊就像看电影一样啊就会浮现在你的脑海当中，你就会运用起这些经验去做任何去做一些事情。知识是可以随时随地都是可以去学的，你之前忘记的一些东西你可以再学，但是一些经验，一些经历过的一些事情，那绝对不是说你现在想要就马上有的。你过去的经历经验那是不可复制的，但是知识它就在那里，你随时都可以学，这就是经验还有经历的重要性。我再次的想告诉各位，这些一定要牢牢的记住，尽可能的多去社会上走一走，多去丰富自己的阅历，丰富自己的经历，多去找一点有意义的事情去做一下，比如说什么创业啊，什么做生意这些，哪怕是遭受挫折了啊，只要在自己可以承受的范围内，我觉得都是可以的啊。毕竟呢，每一次失败其实都能够从中学到很多东西，但是如果你一开始就怕失败不去做的话，这辈子你都不可能去成功。就好比你去爬山，你站在山脚，你看到山那么高，你就已经惧怕高了，你爬都不想去爬，那你永远你都没有办法站在山顶看到那么绚丽的风景，你永远都看不到山顶的风景。你只有去爬了，哪怕摔跤了，摔得满身都是血，哪怕
走到半山腰实在坚持不下去了，那你至少是能够看到半山腰的风景。好，以上这些呢，就是我今天想分享给各位的一些东西哈。在往后的日子里呢，我还是会坚持的去用我的镜头，我的工具去记录我身边发生的一些事，还有我自己的一些成长的一些经历啊，还有我自己去做的一些东西，一些事情。我只有一个想法，就是做我喜欢去做的一些事啊，朝着一个我认为是对的方向继续前进，不管最后成功还是失败，我都会无怨无悔。好，那么这期视频说到这里，再见。